被大家喜欢的人。1，最后一个数。他们哪怕这一把真的没有毕业了吗？那么咱们从开听的真的没有毕业过，家人们没分，开错号了。障眼法，我觉得这个是障眼法，他要偷我们的塔。我真觉得没有人破万的话，我真不服，家人们，我不服。2，会有吗？感谢一束茶，谢谢。先出茶。感谢一束茶，谢谢。OK， 家人们，本场非常遗憾，家人们，因为我们本场没有破万的家人们。感谢。欢迎林啊！首先我们本场很遗憾没有这个破万的同学，家人们，我再给大家可以稍微再等大家一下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景一同学和我们的赛文同学，感谢一束茶，谢谢。家人们，我可以发表一下1分钟我的言论吗？可以，感谢一束茶，谢谢。给我1分钟的时间。啊，你说。好，家人们，我比景一优秀，我比景一帅气。他现在只有5384分，那什么臭战一下，家人们，只整。如果直播间还有喜欢小满小刘的话，咱们支持一下。如果播间还有喜欢小刘的话，这1分钟我是为自己争取的。我觉得每天给大家带来快乐跟开心，然后给大家带来的才艺的话，大家都很喜欢。我希望这个时间的话，咱们直播间哪怕不是我，咱们给大家破万，好吗？哪怕最后破万的不是我觉得开心。但是我现在觉得破万的话，只有小刘一个人，所以直播间喜欢小满小刘的话，咱们支持一下。咱们虽然1分，咱们只差了9999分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咱们支持一下好吗？哥们拿啥破呀？你拿啥破呀？拿抖音号打电话可以破。问一下。喂，对，咱们一个抖音号可以破。你们这么玩是吧？那我只能动我的关系了。好。喂，对，我在元气森林，把我分数改成1万来，官方。好，没问题。把我分给我改成1万，现在。好，稍等一下，等我。